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麦田。今天呢，麦田来教大家勾这款祖母方格花的小包包。这个小包的话呢，可以放手机哈，然后也可以放平时咱们需要的一些东西，可以放到手腕上挂起来。下面跟着麦田一起来编织吧。首先，咱们用到的线材是这个合谷冰丝线。用到的钩针的话呢，如果说你手上是这种，两头的这种钩针，咱们就选择这个4-0的这头哈，粗的这头来钩织。然后另外的话，咱们需要准备缝合针、记号扣。这个包包呢，一共是有16个这样的花片组合而成的哈，16个这样的花片。现在我们来演示这个花片的钩织方法。开始起针，我现在用这个卡其白这个颜色来给大家做示范，因为这个颜色的话就是更容易看清针目。好，小拇指绕线挂到食指上，大拇指和中指咱们捏住这根线，环形起针。好，钩针穿入到这个针目里面，大拇指和中指捏住这个交叉点，钩针绕线勾出来，再绕线勾出来。好，这里就锁定了一针了，咱们再勾两个锁针，1、2，也就是立两个辫子针哈。这样子起立的这针咱们就把它算作是一针了。钩针绕线穿入到这个洞里面，绕线勾出来。好，继续钩针绕线穿入到这个洞里面，绕线勾出来。这时就勾了两针，针目上现在一共是有5个线圈。钩针绕线同时退出这4个线圈，然后呢再绕线退出2个线圈，第一个花形就完成了。咱们再勾一个锁针。好，第一个花形完成以后呢，咱们在这个位置哈，就是你起立辫子针这个位置，拿出记号扣做一下标记，因为我们勾到最后的话需要给它连接啊，在这个位置做一下标记，不要在锁针的这个位置，记号扣扣上去。由于咱们立了一针加上这两针，一个花形一共是有3针组合而成的，咱们开始勾下一个花形。钩针绕线穿入到线圈里面，绕线勾出来。好，先不要退线哈，再来继续钩针绕线穿入到线圈里面，绕线勾出来2针。好，钩针绕线穿入到线圈里面，勾出来3针。这个时候针目上是一共有7个线圈，咱们钩针再绕线同时退出前6个线圈啊，这个时候是有2个了，钩针绕线再退出来这2个。好，再立一个辫子针，也就是一个锁针。好，咱们第2个花形完成，后面的6个花形都按照这个方法来勾。我再来演示一遍，钩针绕线穿入到洞里面，好，绕线勾出来1针、2针、3针。3针完成以后，钩针绕线同时退出6个线圈。好，绕线退2个线圈，再勾一个锁针，第3个花形完成，后面咱们就自行完成。现在我这里的8个花形都已经勾完了，咱们把线圈拉紧，咱们这个洞拉到就是没有洞眼的这里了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洞眼越小越好。咱们把记号扣取下来，记号扣取下来以后，钩针穿入到刚才记号扣标记的这个位置。好，挑起来这2根线，钩针绕线勾出来。然后呢，左边这个线圈从右边这个线圈里面勾出来，这样子引拔针就完成了。引拔针完成了以后，咱们再把钩针穿入到刚才就是咱们上一圈花形这个大洞的位置，钩针穿入进去勾出来，再勾一次引拔针，引拔到这个大洞里面，咱们第一圈就完成了。第一圈完成以后，开始钩织第二圈。第二圈先立3个辫子针，1、2、3。第二圈的花形呢和第一圈花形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就是咱们在这一个大洞里面勾2个相同的花形啊，在这一个大洞里面勾2个上一圈的花形。我再来做一下示范，钩针绕线穿入到这个大洞里面。好，咱们勾的时候把这个线头放到上面啊，放到钩针的上方去给它隐藏一下。好，钩针绕线勾出来，继续钩针绕线穿入到这个洞里面。好，绕线勾出来2针。
然后绕线，同时退出这四个线圈，再绕线退两个线圈，这个花型就完成了。在这个位置做一下标记哈，第一针的位置做一下标记，然后立一个锁针。好，再继续在这个洞里面再勾一组花型，钩针绕线，好，穿入到这个洞里面，绕线勾出来，继续绕线，好，两针，三针，好，再绕线，同时退出这六个线圈，再绕线退两个线圈，好，立一个锁针，这样子第一个洞里面的这一组花型就完成了。咱们开始勾第二个大洞里面的花型，第二个大洞里面依旧是勾两个这个花型啊，钩针绕线穿入到这个洞里面，好，绕线勾出来，一针，两针，三针，好，三针完成以后，钩针绕线，同时退出这六个线圈，再绕线退两个线圈，立一个锁针，一个花瓣，好，钩针穿入进去，再勾一个啊，二，三，好，钩针绕线，同时退出六个线圈，再绕线退两个线圈，好，立一个锁针。这样子第二个洞里面的这一组花型也勾完了，咱们后面的每一个洞里面都勾一组这样的花型，一共八组。现在呢，我这个第二圈的八组花型都已经勾完了，然后咱们把钩针把记号扣取下来，钩针穿入到记号扣标记的这个位置，绕线勾出来，左边线圈从右边线圈勾出来，做一下引拔，然后依旧还和上一圈一样，在这个大洞里面再做一下引拔。好，第二圈完成，第二圈完成以后开始勾第三圈。